任务，要为这块土地，为这个国家来祷告。末世的时代，末世就到了。主耶稣所骑的白马，我们都听见马蹄声了。我们要从累积的祷告中走出来了，因为时间到了。今天我们是要公开在这里宣告耶稣基督是主。我们的亏欠，向神说，我们曾经得罪了天，得罪了地，我们也得罪了我们的亲人，也得罪了我们的朋友。在地上捆绑的，在天上也要捆绑；在地上所释放的，在天上也要释放。求天使怒气翻，让万国外邦。让我们祷告翻转教育的领域。传播媒体来祷告，我们一起来高举耶稣基督的圣名，你要吸引万人来分享。嘴里说牧师师母我们爱你，主要让我们从心里面切实的相爱。我有感动，我们每一个人跪下来好吗？这块土地是神所赐给你们，好不好？同声的开口来呼求主。呼求，哦主啊，你告诉我，你是信实的，你是公义的，必要赦免我们一切的罪孽和洗净我们一切的不义。因为当我们彼此相爱的时候，世人就认出我们是耶稣基督的门徒来。我们在基督里面，我们是同一个教会，我们是同一个身体。我们要宣告父母的心归向儿女，儿女的心要归向父母。